十一，我们走了。哎，啊，对了，帮我给他打点伞，别让他淋着。不用管我，好，谢谢啊。小伙子，你对你女朋友可真好啊。 身上都是脏的。你这个月有没有和同家人讲话？有啊，只不过都是工作上的。借口？不是借口。 那你以前有没有？没有。你知道我要为什么、啊？知道。那以后也不需要。以后也不会有。和任何人都不准。跟任何人都不会有。 嗯。嗯。我要是先走的话，你就委屈一下，下辈子我再补偿。 补偿什么？做你老婆啊！下辈子表现好的话，还有下下辈子。嗯。我、嗯、知道你是唯物主义，我乐意答应。我答应你。

翻身会不会不舒服、啊？嗯、啊，别扯我头发！关灯。嗯。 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给我你最最珍贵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久久，给我你多。 我买的十六。